在古代王朝们都是怎么榨干百姓们油水的？古代封建时期阶级制度森严，统治者通过压榨剥削人民的权力和金钱来巩固自己的统治地位。那封建统治者是如何剥削压榨人民的呢？都用了哪些手段？今天就让我们来细数一下。早在春秋时期，管仲就提出了盐铁专利，就是统治者加强对老百姓日常必需品的监管使用，从中获得巨额利益。盐作为老百姓日常必需品，每顿饭都需要盐作为调料来进行烹饪。那有人说，不吃盐不行吗？可老百姓要么务农，要么服劳役，干的都是一些体力活，如果长时间不吃盐，身体会没有劲，或者造成一些其他疾病诱发，所以无论如何盐是必须要使用的。再说铁，古代老百姓对铁的使用没有盐那么必须，但一些日常工具，比如下地干活的锄头、铁锹、犁等，这些都是铁制品，所以说老百姓对铁的依赖也是非常高的。朝廷不需要包揽盐和铁的生产运营过程，他们只需要对商人发放专利的盐铁买卖权，由商人来出这份力，负责盐和铁的开采。当然这些专利不是白给的，狡诈的朝廷会收取商人高额的赋税，而商人为了从中获得较高的利益，自然会将盐和铁的价格提高，最后的受害者就是老百姓，这些都由他们买单。朝廷运行的这一套盐铁专利系统很好地简化了朝廷控制盐铁的程序，朝廷不需要管制成千上万的老百姓，只需要管理商人即可，这减轻了他们的工作负担。此外，老百姓不会觉着是朝廷压榨他们，只会痛恨商人觉着无商不奸，而这样只会更有利于朝廷来管制百姓，所以盐铁专利一直延续到清末才结束。在古代王朝们都是怎么榨干百姓们油水的？可统治者仅仅通过垄断制度压榨老百姓是远远不够的，他们比想象中的更加心狠冷酷。朝廷每年需要老百姓上交巨额的赋税，而这些赋税必须以货币的形式上缴，但老百姓哪有钱呢？大部分的老百姓靠种地为生，他们持有为数不多的粮食，为了完成朝廷布置的缴纳赋税任务，他们只能去市集上卖粮食换取货币。可大量粮食涌入市场，这就导致粮食的价格不停地下跌，粮食越来越不值钱，换取的货币越来越少，这样一来粮食和货币就不成正比，而朝廷刚好从中获利，不仅收取了老百姓的缴纳的赋税，此外货币的价值不断增高，越来越值钱。试想一下，每年老百姓种固定的地，收获的粮食产量也是上下差不了多少，但粮食的价值一直在贬低，而货币的价值越来越高，这样就导致老百姓越来越穷，没有钱的老百姓自然吃不饱饭，就没有心思去想一些别的事情，而这样更加方便朝廷对老百姓的管控。此外，朝廷还有更加阴狠的手段，滥发纸币。明朝洪武八年，朝廷下令百姓交易只能使用大林宝钞，强制老百姓使用纸币。朱元璋执政期间，甚至要求停止铸造金银币，就这样流通到市场的纸钞越来越多。当供大于求的时候，纸币就会贬值，将人们手中的财富转变为一堆废纸。据历史记载，明朝短短十年，纸币的贬值率竟然高达20%多，这让老百姓们苦不堪言，辛辛苦苦攒的钱却一而再再而三的贬值。朝廷的这一举动频频增加了老百姓的贫穷。你和杨乃武什么关系？在古代王朝们都是怎么榨干百姓们油水的？而纸币贬值受害的不仅仅是老百姓，同样朝廷的官员也是受害者之一，他们是利益的主宰者。当有权的人利益受到侵犯时，朝廷的官员自会向统治者进言表示抗议，因此到了明末的时候，这种制度才彻底取消，继续将铜钱作为流动的货币。而在这种制度下，老百姓的经济状况慢慢恢复，这避免了一场经济大危机。古代统治者除了垄断盐铁、滥发纸币外，他们还通过土地剥削老百姓，土地是老百姓谋生活的唯一途径，连最后一根稻草朝廷也不放过。统治者通过压榨地主来间接地剥削老百姓，这种思路和盐铁专利思路一致。统治者将土地管理权分发给地主，要求地主每年向朝廷上交高额的赋税，而地主得到这些地，会将他们的使用权租赁给老百姓。老百姓不仅要帮地主种地，同样每年也要向地主缴纳租用金，或者有些贫穷的老百姓根本没有租地的钱，那他们只能成为地主的劳役，帮地主耕地，从而混一口饱饭吃。地主为了获得利益，肯定会更加压榨老百姓，从而获取更多的金钱，保证在交完高额赋税后自己仍能留余。这种间接剥削的方式，统治者可以不用直接管理老百姓，他们只用管理少量的地主即可，这样也避免了朝廷和老百姓的直接接触，防止纠纷的发生。此外，老百姓只会怨恨地主的压榨，痛恨地主，而并不会想到朝廷。
古代统治者通过上述三种方法不停地压榨老百姓，从而积累财富，不断巩固自己的权力，而老百姓在这种长期压制下只会越来越穷，永远不能翻身。